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观众朋友早上好，这里是菲中新闻台 CNTV， 今天是7月19号星期五，我是 Monica 孟兰，来看一下今天的新闻内容。 President Duterte is the most trusted top government official in the country. Results of a nationwide survey conducted by Pulse Asia last June. 根据最新发布的亚洲脉搏调查显示，尽管总统杜特尔特拒绝就西菲律宾海沉船事件批评中国，但他仍然是菲律宾最值得信赖的政府官员。The Bureau of Immigration has threatened to deport foreigners who will join demonstrations during the fourth State of the Nation address of President Duterte on Monday, citing terms of Philippine immigration laws.总统杜特尔特将在下周一发布菲律宾国情咨文，移民局也提醒在菲的外国人勿参加菲律宾政治示威活动。 The European Union will reduce its financial assistance to Turkey and hold high-level talks with the country as part of a set of sanctions over oil and gas drilling off the coast of Cyprus.欧洲联盟外交部长会议15号通过对土耳其的制裁措施，包括暂停航空运输协议谈判和减少2020年对土耳其资金援助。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bo on CNTV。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And Philippine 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 사파나혼나윤마이상방아란나마아사한낙비비케쿠라야차라사하팟카이나 Specialist 사테이킹 ingredients 사콘팅가밋나만카나이토앙파나파톡사상캅아톰파가나이팟나사파나Food colors and food flavors. The best ang Ferna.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这里是菲中新闻台总部，早安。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President Duterte is the most trusted top government official in the country. Results of a nationwide survey conducted by Pulse Asia last June. 根据最新发布的亚洲脉搏调查显示，尽管总统杜特尔特拒绝就西菲律宾海沉船事件批评中国，但他仍然是菲律宾最值得信赖的政府官员。据飞龙网报道，调查报告显示，杜特地在6月24日至30日进行的调查获得了85%受访者的信任。他在同机构3月份的民调中也获得了相同的信任评级。他的最高信任评级来自棉兰老岛，他的家乡达沃市所在地。根据社会阶层，他在一受访中获得最高的信任评级。杜特地多次在淡化西菲律宾海沉船事件后被称为懦夫。上个月初，一艘菲律宾渔船在西菲律宾海里勒滩附近遭中国船只击沉。杜特地随后承认与习近平主席达成口头捕鱼协议，允许中国人在里勒滩捕鱼。他说他这样做是为了让菲律宾人能够在黄岩岛捕鱼。这就是菲律宾和中国都提出主张的地区。杜特地支持者的参议长索托也在调查中表现良好，获得73%的信任评级和77%的支持率。尽管上个月他对船沉没事件做出反应后成了公众嘲笑的对象，
他当时表示，中国渔民进入西菲律宾海捕鱼并无不妥，因为该水域的一些鱼类也可能来自中国。与此同时，副总统林立尼获得了 52% 的信任评级和 55% 的支持率。亚洲脉搏访问了1200名年龄在18岁及以上的受访者。CNTV 综合报道。President Duterte on Wednesday called on the U.S. to send warships to defend the country against Chinese military aggression as part of a decades-old mutual defense treaty. 在南中国海紧张局势再次升级后，总统杜特尔特周三表示，美国应该执行两国的共同防御条约。据飞龙网报道，在六月，一艘中国船只在西菲律宾海里勒滩，击沉菲律宾渔船，并将菲渔民抛弃在海上后，外界一直呼吁总统执行已有着68年的菲美共同防御条约。因此，杜特地近日在发表言论时援引了该条约。杜特地表示，如果美国将其第七舰队部分兵力派往南中国海，他将会亲自登船。他说，他希望把他的批评者、最高法院资深大法官安东尼奥·卡皮奥、前监察官莫拉莱斯和前外交部长罗萨里奥也带上船只。他还警告说，此举可能会毁灭巴拉湾省。菲律宾和美国在马尼拉结束双边战略对话之后发表了这一声明。在对话期间，菲律宾驻美国大使罗马里斯表示，两国正在就加强这项已有着数十年历史的条约进行谈判。他说，菲美共同防御委员会定于9月举行会议。菲律宾和美国在1951年签署的共同防御条约指出，当两国遭到外国势力袭击时，两国都会互相帮助。美国何时或如何在发生袭击时介入仍不清楚。卡皮奥此后表示，他认为杜特地关于引用共同防御条约的言论只是在开玩笑。CNTV 综合报道。President Duterte insisted on Wednesday Manila's sovereign rights in the West Philippine Sea despite his decision to allow China to fish in the country's exclusive economic zone. 总统杜特尔特周三坚持马尼拉在西菲律宾海的主权权利，但他仍然允许中国在菲律宾专属经济区捕鱼。据飞龙网报道，总统应允许中国在马尼拉专属经济区捕鱼，并与中国总统习近平在2016年达成的口头捕鱼协议被披露后收到外界的严厉谴责。杜特地担任总统以来一直与中国建立良好关系。他表示，即使他在西菲律宾海的部分地区禁止中国，中国也不会在意。总统坚称他没有失去资源丰富的西菲律宾海的部分地区。他表示，是在前总统阿基诺三世任期内，该国失去了对该地区的主张。随后，他抨击批评者推动他与中国开战。他说，他们诱骗我把他们赶走，以保护我们海洋资源和一切。他们希望我驱逐那些中国人。他再次援引习近平的警告，即菲律宾误在南中国海的争议海域过度主张主权。杜特地虽然对中国采取了软软的态度，但他坚称菲律宾并没有失去在西菲律宾海的主张。他引用马尼拉在海牙仲裁法庭的胜利称，我们没有丢失南中国海主权。 CNTV 综合报道。 Tropical Storm Falcon slightly accelerated late Wednesday eveningWhile maintaining its strength and still enhancing the southwest monsoon or hanging habagat. 菲律宾气象局 PAGASA 17号晚间表示，热带风暴 Falcon 在向北西方向移动时保持了强度。据飞龙网报道，飞气象局称，截至周三晚上11点， Falcon 被发现距离巴丹内斯省巴斯科市东北方约220公里处。法尔肯仍维持最大风速65公里每小时，阵风为80公里每小时，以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向西北移动。法尔肯周三凌晨12时30分在卡加延省镇登陆。法尔肯预计将在周五离开非责任区。与此同时，
位于西菲律宾海的低压区也正在增强西南季风，并将给吕宋岛东部地区带来不同程度的降雨。CNTV 综合报道。The Bureau of Immigration has threatened to deport foreigners who will join demonstrations during the fourth State of the Nation address of President Duterte on Monday, citing terms of Philippine immigration laws. 总统杜特尔特将在下周一发布菲律宾国情咨文，移民局也提醒在菲的外国人勿参加菲律宾政治示威活动。据《世界日报》报道，移民局局长海梅莫能特在周三的一份声明中警告说，外国抗议者如果被发现存在反政府、非法破坏财产和违反居留条件的行为，会被驱逐出境，并被禁止再次进入菲律宾。2015年，经当时的司法部长德利马批准，移民局执行法令 SBMN 2015-25条禁止外国人以任何方式加入、支持、帮助或参与任何集会或聚会，无论是支持还是反对政府的，以及法律和判例所定义的任何其他政治活动。执行法令的前提是，菲律宾的外国游客无权行使政治权利，政治权利本身就是菲律宾公民独有的。去年，澳大利亚传教士和人权倡导者帕特里夏·福克斯被指控非法参与政治活动后被驱逐出境。同年，至少有三名外国传教士因涉嫌参与左翼活动被驱逐出境。2013年，荷兰活动家托马斯·范比尔森被拍到加入国情咨文抗议活动，并嘲弄菲律宾警察，随后被驱逐出境。加拿大学生基姆也因同年加入国情咨文示威活动而被驱逐出境。CNTV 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Coming up next. The European Union will reduce its financial assistance to Turkey and hold high-level talks with the country as part of a set of sanctions over oil and gas drilling off the coast of Cyprus. 欧洲联盟外交部长会议15号通过对土耳其的制裁措施，包括暂停航空运输协议谈判和减少2020年对土耳其资金援助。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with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重合同守信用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s administration is diverting nearly $42 million in development aid from Guatemala and Honduras to promote Venezuela's opposition chief Juan Guaido, including paying staff salaries. An internal document showed.美国政府打算把原本拨给危地马拉和洪都拉斯的4190万美元人道主义援助，转而用于支持委内瑞拉反对派。据新华社报道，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先前抱怨萨尔瓦多和上述两个中美洲国家阻遏非法移民潮不利。美国国务院六月因而宣布大幅削减对这三个中美洲国家的援助。依据美国国际开发署11日发给国会的内部备忘录，路透社报道4190万美元将因为反对派需求用于薪酬、旅行、通信设备花销以及为预算管理提供技术帮助和培训等。美国国务院、委内瑞拉政府和反对派方面没有就备忘录内容作出回应。委内瑞拉总统尼古拉斯·马杜罗去年5月赢得连任，今年1月就职，反对派不予承认。反对派要员、全国代表大会主席胡安·瓜伊多1月23日宣布自任临时总统。美国承认瓜伊多的地位合法，
对委内瑞拉政府施加多项制裁并冻结政府资产。马杜罗指认瓜伊多受美方操纵，认为美国意图推动委内瑞拉政权更迭，以夺取美方自然资源。两名不愿公开姓名的知情人士16日告诉彭博社，因担忧美方制裁，委内瑞拉政府正考虑启用由俄罗斯运营的支付系统 SPFS， 以替代环球银行间金融通信协会提供的全球金融报文传送服务。如果美国禁止委内瑞拉政府使用 SWIFT 跨境支付系统，将进一步恶化被脆弱的金融状况。CNTV 综合报道。Germany will make childhood measles vaccination mandatory from March 2020, aiming to wipe out the resurgent and potentially deadly disease, Chancellor Angela Merkel's cabinet decided on Wednesday.德国联邦政府内阁17号通过麻疹防护法草案，计划从2020年3月起推行麻疹疫苗强制接种政策，违者将面临最高2500欧元的罚款。据新华社报道，该草案规定儿童在进入幼儿园或上学前必须出示麻疹疫苗接种证明，幼儿园可以拒收未接种麻疹疫苗的儿童，已进入幼儿园可以入学的儿童需在2021年7月31日前出示相关证明。未按规定给孩子接种疫苗的家长将面临最高2500欧元罚款，幼儿园如遭收未接种疫苗的儿童也将被处罚。此外，1970年后出生的人如果在社区机构和医疗机构工作，比如教育工作者和医疗人员，也必须提供麻疹疫苗接种证明。申请进入难民收容中心生活的难民等人群也需按相关规定接种疫苗。不过，有医学禁忌的人以及患过麻疹的人可免于接种。为方便执行，该草案规定，除牙医外所有医生都可从事麻疹疫苗的接种。今年以来，德国已出现400多例麻疹病例。德国卫生官员表示，麻疹疫苗接种率在 95% 以上才能有效阻止麻疹大范围传播，但目前德国尚未达标。麻疹是一种病毒性传染病，受影响的大部分是儿童，症状包括发热、上呼吸道炎症、咳嗽、结膜炎等，病情严重时可致人死亡。目前尚无治疗麻疹的特效药。预防这一疾病最有效的方法是接种疫苗。CNTV 综合报道。The European Union will reduce its financial assistance to Turkey and hold high-level talks with the country as part of a set of sanctions over oil and gas drilling off the coast of Cyprus. 欧洲联盟外交部长会议15号通过对土耳其的制裁措施，包括暂停航空运输协议谈判和减少2020年对土耳其资金援助。据新华社报道，欧盟外交部长会议15日在一份声明中说，鉴于土耳其持续其最新非法钻探活动，将暂停与土耳其航空运输协议谈判，促请欧洲投资银行审查对土耳其的贷款，并减少2020年对土耳其的资金援助。声明警告，土耳其如果继续非法活动，欧盟将采取更多针对性措施。数月以来，土耳其与欧盟成员国塞浦路斯围绕地中海东部油气资源的争端升级。塞浦路斯指认土耳其钻探活动侵犯塞浦路斯专属经济区，土方则坚称两艘土耳其钻探船的活动范围限于土耳其大陆架，相关活动得到北塞浦路斯土耳其共和国许可。欧盟宣布制裁后，土耳其外交部发表声明，指认欧盟偏私，誓言土耳其在地中海东部的油气钻探不受丝毫影响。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The center of tropical storm Falcon was estimated based on all available data at 225 km east-northeast of Vasco Batanes, with maximum sustained winds of 65 km per hour near the center and gustiness of up to 80 km per hour. It is moving north at 20 km per hour.
Meanwhile, the low-pressure area was estimated at 255 km west of Sinait Ilocos Sur. Southwest monsoon is affecting Luzon and western Visayas. 大敏区今天的温度是27到32度，碧瑶市17到22度，宿务市24到32度，达沃市23到31度。And that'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Monica， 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电视台菲中新闻台恭祝蔡文忠先生荣膺菲律宾中国红门职工党第二公部第16届主席。The faculty and students of Tiongse Academy joined a Chinese character research event last July 8, and this event received a good feedback.2019年7月8号，中西学院师生参与汉字与汉字教学国际学研究会活动，取得了良好成效。来看本台详细报道。中西学院师生参与汉字与汉字教学国际学术研讨会活动，取得了良好成效。2019年7月8日，由华教中心举办的汉字与汉字教学国际学术研讨会在风光旖旎的大雅台峡谷林度假村举行，这是首次在菲律宾召开的汉字与汉字教学国际学术研讨会，届时有来自中国、法国、南非、美国等27位外国专家，有来自菲律宾全国64所华校的校长、主任、老师，共138人，总计有165人参加了研讨会。中西学院外派教师韩玉华和张波有幸被抽调到汉字与汉字教学国际学术研讨会会务组，负责简报编写和新闻报道工作。CNTV 综合报道。Xiaoxiangbo Restaurant is now open in Manila. It is the first ever no-menu restaurant with open kitchen. 马尼拉首家全民党化无菜单湘菜餐厅，首创看菜拿切模式，360度全透明厨房，零距离接触所烹饪过程。餐厅总体面积超过1500平米。小香波坚持好食材、好手艺，用心做出好产品。喜欢湘菜的朋友们千万别错过。不愿朝中为驸马，只要炖钵炉子咕咕嘎。这首民谣诉说着千年历史的吐蕃菜的味道。小香波吐蕃菜。沿用古老的烹饪方式，保持食物色香味在钵子里沸腾着。小香波坚持好食材、好手艺、好用心才能做出好产品。厨房是开放式的，360度全透明明挡，大厨的烹饪过程是一览无余。零距离与大厨们互动，闲暇时分你还可以观摩1-2道中意菜品。餐厅一排排新鲜的食材映入眼帘，食材前面是一个个的竹签筒，点菜是看菜拿签，非常有创意。看到喜欢的菜品，把对应的名字的竹签拿着，再交给服务员。这家店用的是传统的烹饪手法，炒、炸、炖、焖、蒸、煎，对不同的食材用不同的方法，还有自制坛子菜、剁辣椒、精选乡下肉品、传统柴火熏制。
涂榨菜籽油，自炼猪油，只放传统佐料，只用净化水。你能想得到的安心，都是他们能做到的放心。另外，他们家还提供自助式的服务，有免费的瓜子、花生等可以自主选择。Xiaoxiangbo 土菠菜之所以顾客成群，是因为他们除了味道好，环境装修的也很有特色，一进去会有一种古代客栈的即视感。复古温馨的设计，怀旧又不失活力的装饰，青砖青瓦，土罐木架，里面大部分的家具都是原木制的。每次下馆子还在对着菜单选择困难症，每次去餐厅还在担忧烹调过程不卫生，现在好了，有了Xiaoxiangbo土菠菜，食客们可以吃顿安心又实惠的饭菜了。地址：西塞海鲜市场对面 PNB 银行中华美食一条街，订餐热线0905-3338-888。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 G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 Monica 孟兰，下周同一时间再会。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